深夜外出，究竟暗藏哪些隐患？案件频发背后的原因到底为何？你打车便宜上来吧。危险来临，女性应当如何化险为夷？原来如此，女子防身术之深夜出行，敬请关注。月黑杀人夜，风高放火天，这是古人对犯罪的时间及规律的深刻认识。在夜晚，犯罪分子通常利用光线不足、便于逃脱作为掩护，伺机寻找作案目标，这就使得晚上成为违法案件的高发时段。随着进入秋冬季节，天短夜长，给夜间犯罪提供了更加充裕的时间。而相比较男性，女性的力量弱，身体对抗性差，很容易成为歹徒优先选择的作案目标。尽管警方通常会在夜晚格外加强巡逻，希望杜绝违法案件的发生，但由于很多女性缺乏足够的安全防范意识，导致侵害案件屡见不止。这其中，以抢劫与强暴类案件性质最为恶劣。这些案件的高发环境主要集中在公园、黑车、地下车库以及单身公寓内。那么针对这些环境下，女性夜晚出行时应当如何加强自身防范，避免自己遭遇不测呢？犯罪心理学家指出，无论是临时起意还是蓄谋已久，歹徒的犯罪动机无疑是悲剧发生的根源，而这种动机往往具有一定规律性，人们只要对其有所认识，就可以有效地加以预防，避免自己成为歹徒的作案目标。然而，犯罪成因复杂，我们只能尽量的预防犯罪，但却很难消灭犯罪。为此，很多人建议女性应当学习一些格斗技巧，当面对危险时可以自卫求生。那么，这些防身技巧在使用时需要格外注意哪些细节呢？邢台市公安特警支队在维护治安、武装巡逻等工作中，长期战斗在一线，在各类案件的侦破过程中积累了丰富的经验。本期节目《原来如此》栏目将在他们的帮助下，在一起起夜晚针对女性的侵害案件中，发现歹徒的作案特征及规律，根据不同的作案方式及地点，探究女性夜晚安全出行的有效方法。随着生活节奏的加快，近年来，很多女性，尤其是年轻的上班族，为了缓解白天工作的压力并锻炼身体，纷纷选择了夜跑。而为了呼吸新鲜空气，减少与人流车流的交集相遇，不少夜跑族会选择比较僻静的环境，比如公园幽静处、湖边小径等处做运动。这些地方往往人流较少，光线昏暗，一旦遭遇心怀不轨之人，极易发生危险。2015年10月14日晚，宝鸡市女教师吕某独自夜跑未归，随即失联。20日下午，当地民众在维和公园发现一具女尸，下身赤裸，疑似遭到性侵。经证实，就是失联的吕某。经过多日侦办，10月25日晚，宝鸡警方将犯罪嫌疑人王某抓获。因为夜跑而受害的案件屡有发生。2014年8月5日晚，27岁的韩女士在杭州的一条马路上独自夜跑时遭遇歹徒，对方想抢走韩女士的手机，韩女士拼命反抗，过程中歹徒持刀刺伤了她的脖子和手臂。经过医院的抢救，韩女士最终脱离了生命危险。从案例中我们看到，针对夜跑女性作案的歹徒目标多为年轻的单身女性，地点多选择在一些光线昏暗、植被茂密的道路两旁，利用夜晚光线不足，伺机袭击女性，受害者很难提前有所察觉。由于很多女性选择的夜跑路线过于偏僻，且时间太晚，一旦遭遇歹徒，即便大声呼救，也很难得到援助。此刻，如果换作是你身处绝境，你知道该如何死里逃生吗？
跑步呢。就不能早点去吗？哎呀，你就别操心了，我一会儿就回去了。看着点身后，别有人跟着你。看了啊，一个人都没有。行了啊，我挂了，我接着跑了。好好的，别老实，别弄这个。好好的。干那。受伤吧？特洛斯呼叫，在体育广场南侧健身大道旁发现一男子企图强奸一女子，请求支援，请求支援。科动收到，科动收到，科动立刻赶往案发现场。回顾过程，我们看到，由于一边跑步一边听音乐，女孩的注意力被分散，导致她没能提前察觉危险的靠近。而跑步的时间太晚，路线过于偏僻，则使得女孩被袭击时，即便大声呼救，也很难得到路人的帮助。可见，对潜在的危险缺乏足够的警惕，是很多女孩夜跑时的致命错误。出于求生的本能，很多女性在遭遇危险时会下意识地进行反抗。看镜头中的女孩，尽管拼命挣扎，但始终无法摆脱歹徒，反而被压在身下。女孩的叫喊与反抗让歹徒立刻慌张了起来。很明显，心虚的歹徒害怕女孩的叫声引来路人的注意，情急之下，他掏出匕首，女孩的处境变得更加危险了。此时，现在歹徒向你扑过来，然后把你扑在地上，然后这是一种很危险的情况。现在你要试图将身体冲刺向后撤，而后不要以你的力量想要将歹徒推开，因为男女的力量差距是很明显的，所以说你也很难将他推开。我刚看到这个女孩一开始是用手一个打歹徒，后来还想上脚踹，但似乎都没有什么效果，好像还反而激怒了歹徒，让歹徒把刀子都拿出来了。对。这个情况呢，刚才这个女孩的这个情况，所有的这个动作都是没有任何用处的，不但逃脱不了，而且反而会激怒歹徒，对自己的生命造成一种威胁。那这时候我们女孩应该采取什么程序措施？这种危急的情况下，应该充分辨明、判断形势，而且在恰当的时机用一些防卫技术进行成功的逃脱。可见，由于男女先天力量差距较大，危险来临时选择和歹徒正面对抗显然是不明智的。歹徒行凶时往往精神高度紧张，并且害怕暴露，此时女性的心理变化和行为反应将直接影响歹徒的行为。慌张之下无效的反抗不仅不利于逃脱，反而可能给自己造成更大的伤害。那么危险来临，女性应当如何正确应对，化险为夷呢？对此，很多人建议女性应当学习一些防身术，当面对危险时能够鼓起勇气，利用一定的防身招式迅速摆脱歹徒。那么这些防身技巧在使用时需要格外注意哪些细节呢？
到了，你回去吧。天这么黑了，我送你回去吧。没事，我特别近，一拐弯就到了。没事，你回去吧。但是你路上注意安全。行，走了，拜拜。我弄死你！不老实，我老实点，听话啊！快报警！有人要非礼我！好，你别着急。面对突如其来的危险，不知所措、头脑空白是出于恐惧和害怕的正常表现。这时要努力保持镇定。如果周围有人，可以选择大声呼救；四下无人时，千万不要急于呼救并反抗，应当先对歹徒的危险程度做出冷静的判断。刚才的女孩在面对歹徒持刀威胁时，并没有盲目反抗。他先是利用语言安抚歹徒情绪，使他暂时停止了对自己的伤害，然后找准时机，利用防狼喷雾和防身技巧攻击歹徒要害，成功摆脱了危险。可见，危急时刻，女性的勇气与智慧是摆脱歹徒化险为夷的关键。那么，除了裆部之外，女性还可以通过攻击歹徒的哪些部位来帮助自己尽快逃脱呢？教我一下，我看一下具体是怎么一个动作。好，他这个你看一下啊，如果歹徒离你比较近的时候，他的面部已经暴露在你面前了，所以说你可以用这个手掌来猛击他的面部。巴掌吗？对，巴掌猛击他的面，对，包括眼睛、鼻子。直接这样插。这样那种情况下你是插不到的。我直接就手掌。对，拍击鼻子、眼睛，这样会造成他流泪，也可以创造逃跑机会。然后就是往下走，就是喉咙的时候要用叉掌猛插她的喉咙，直接用手。对，而且女性的指甲是很长的，用指甲。哎，对，这个效果是非常好的。是插在哪个部位啊？插在喉结的这个位置。哎，对。有一块软对地方，很插，猛插。对。然后下面就是腹部，用起脚来猛踹她的腹部。这样。哎，对，让她从你身上离开，知道吧？然后下面就是还有膝盖。膝盖也可以踹。对，膝盖也可以踹，知道吧？这都是人体。只要能把它让它离开你的身体，给你创造一个逃跑的机会，你就基本上能够安全的呼救，或者出去再找一些能够救援的一些报警啊，或者是找一些其他能救助的人。可见，当面对突发状况时，女性只要保持沉着冷静，合理运用防卫技巧，就可以大大增加自己的逃脱几率。但有的时候，面对凶恶的歹徒，女性不一定有机会运用防身术逃脱。这时，女性要牢记，生命安全永远是最重要的，一定要学会审时度势，调整自我的心态，不要刺激对方，以防歹徒杀人灭口。待歹徒离开后，及时报警，帮助警方尽早捉拿凶手。谁都不愿意将自己置身险境之中，因而预防危险的发生就显得尤为重要。为此，很多人建议女性在夜跑时，只要叫上同伴一起，就能够确保安全。的确，相比较单独目标，心虚的歹徒一般不会选择多人目标行凶，这会增加自己失败被擒的几率。但这只限于独自一人作案的歹徒。
如你不幸夜跑时遭遇多名歹徒，那么又该怎么办呢？美，我必须好好请你喝一杯，你必须到。今天哥俩，没问题啊！哎，你别喝，别喝。哎，给我呀！哎，喝点喝点啥呢？哎，什么情况？来，听我说啊，接着说。我来啊，我来。哎，分享啊，来，你好啊，我们认识一下。那个，跟这里的喝点。干嘛呀你们？你这别羞涩。干什么臭流氓！什么情况？找揍是不是？找揍！过来，上，给我上！什么意思？不是，哥，别说什么呀？别生气啊！不是喝酒吗？咱去，那不远一个地儿有个酒饭店，咱去喝行吗？行吧？别生气啊！咱好好喝行吗？行吗？我现在去拦的士，我们去喝酒行吗？行吗？行吗？走着。哎，走。赶紧啊！等会儿。等我，慢着点。等会儿。哎，怎么回事？哎，我等我给我拦住！回顾细节，我们看到，面对醉酒男子的骚扰，一名女孩选择给予回击。很明显，她的行为激怒了3名男子。由于醉酒者一般都无法完全控制自己的行为，此时如果你和他发生冲突，很有可能给自己造成伤害。尤其当对方人数不止1人时，更不能贸然产生肢体冲突。这时努力保持头脑冷静，尽量和醉酒者保持距离是第一原则。但更为重要的则是要观察周围环境，寻找可以逃脱的机会。和刚才的女孩相比，这名女孩的做法则十分机智。她先是利用言语安抚住3名醉酒男子的情绪，并假意表示顺从，使得他们放松了对自己的戒心，这就为接下来的求救逃脱争取了时间。过程中，女孩通过出租司机的帮助，最终顺利摆脱了危险。可见，女性在夜跑时遭遇醉汉骚扰，沉着冷静、机智应对，才能帮助自己顺利逃脱。无效的反抗只会使自己的处境更加危险。其实，女性遇到类似情况时，除了可以向路上的司机寻求帮助外，路边还亮着灯光的店铺或是有人的地方，也是理想的求救方向。女性夜跑过程中遭遇危险的情况时有发生，女性要特别记住以下几个自我防范和逃脱的原则，帮助自己在关键时刻化险为夷。第一，女性夜跑时要时刻注意周围环境，选择光线充足的道路，并且时间不要太晚。选择多人一起会相对安全很多。第二，注意交通安全，最好穿颜色鲜艳、荧光类的衣服，佩戴发光、容易被识别的腕带。第三，如果不幸遭遇危险，要保持沉着冷静，可以通过向歹徒的面部、裆部、膝盖等人体弱点发起攻击，为逃脱创造机会。夜晚人流稀少，环境隐蔽，是歹徒选择在女性夜跑时作案的重要原因。但从过程中我们也看到，对自身安全缺乏足够的警觉，才是导致危险频繁发生的根本原因。那么除了夜跑，女性夜晚出行时容易疏于防范而给歹徒留下可乘之机的环境还有哪些呢？近年来，女性因为乘坐黑车而遭遇伤害的案件屡有发生。2014年8月9日，重庆女学生高某误搭黑车后失联，已遇害。2014年8月21日晚，济南女大学生金某在火车站搭乘黑车，被司机囚禁性侵。2014年11月16日，25岁的浙江金华姑娘吴某去参加朋友婚礼的路上搭乘黑车，被司机残忍杀害。这些案例提醒着我们，黑车已经成为最为危险的交通工具。尽管并不是每一个黑车司机都是歹徒，
但由于司机的背景身份差异很大，并且缺乏足够的安全措施，坐黑车仍然面临着很多的安全风险。而相比较白天，在夜晚乘坐黑车则更加危险。此时道路上车辆稀少，光线黑暗，给一些心怀不轨的黑车司机作案创造了环境。一些深夜独自等车的女性，由于孤立无援，最容易成为他们的作案目标。危险来临，掌握正确有效的应对方法十分关键。是我的傻小苹果，这么爱你都不嫌多，这小鸟我知道，我的希望点亮我生命的光。你是我的傻小苹果，这么爱你都不嫌多。姑娘到哪儿啊？别摆手，走吧，这都没车了，挺冷的，冻坏了吧？来，上来吧。哎，别！比打车便宜，上来吧。来吧，上车吧。哎，从前面上，来，先往前坐，后边门坏了啊。咱是往哪儿走，姑娘？往永康路去吧。好，咱走着。去那边30不贵吧？姑娘，你这是回家呀？自己一人住，一个人住。家里有人等你啊？我妈在家等我呢。大晚上玩多晚了？那您这是上班呢还是上学呢？上学呢。哎，师傅，这不对呀，这不是回我家路啊。怎么不是啊？这近路，哎，你别管了，我开这么多年车啊。你说那条路常走，我走不了。哎，你别管了。师傅，你还是给我走原路吧，这路走什么原路啊？这马上就到了。这人事儿真多。你就别管了，安全给你送到家行吗？打什么电话呀？马上这就到了。打给谁啊？我跟我妈报个平安。喂，妈。哎，我路上了。我现在就在这个全北大街这儿呢啊。我搭了辆黑的，灰色的。路上挺黑的，你跟我聊聊天吧。哎呀，我知道。你老这么啰嗦我干嘛呀？行了。哎妈，我看到这地儿我认识了快到了啊。行，我先给你挂了啊，马上回家了，2-3分钟。行，哎，拜拜。就前面这儿是吧？就前面那儿呢。行。师傅，钱给你搁这儿了啊。行，放了，快下车。回顾细节，我们看到，面对主动上前的黑车司机，女孩起初并不为所动，但在司机以等不到车及价格便宜为由进行劝说后，女孩最终还是选择了上车。这种情况十分普遍，很多女性明知有风险，但天色已晚，不愿多等，认为危险不会发生在自己身上。
但很多时候，这种侥幸心理会将自己拖入险境。在很多的黑车案例中，犯罪分子通常都是临时起意。我们看到，眼见女孩穿着暴露，歹徒明显起了色心，这时他们通常会表现得十分热情，目的就是转移女性的注意，将车开往偏僻的地方作案。好在女孩及时发现车辆行驶方向异常，面对疑问，眼看意图就要暴露的歹徒态度变得十分强硬。这时女性要切记，千万不要和歹徒发生言语冲突，否则可能导致他提前对你进行伤害。危急时刻，知晓歹徒的心理弱点十分关键。此时的歹徒最害怕行车路线被第三个人知晓，一旦如此，继续作案将会增加风险。一般这时他们都会放弃。我们看到，眼见司机行为可疑，女孩并没有急于和歹徒争执，而是用电话及时通知了家人，最终化险为夷。可见，面对心怀不轨的黑车司机，女性只要掌握对方弱点，沉着应对，以智取胜，就可以降低危险发生的几率。刚才的过程中，虽然女孩成功摆脱了歹徒，但回顾整个过程，她的一个错误险些给自己的安全造成致命的威胁。队长，我觉得刚刚这女孩很多行为还是比较可取的。你看，她跟我也是这个逃脱了这个歹徒。对，她这个女孩啊，还有是有些地方可以可取的，但是还有一些很多危险因素在里面，比如说位置。刚才这个女孩坐的是驾驶的位置，为什么说危险呢？第一个，她离这个黑车司机非常近，而且如果黑车司机有什么举动，或者是拿刀或者威胁他，非常方便，非常方便，而且非常直接，而且他没有反应的时间。那就坐在后面啊。如果你要意识到你坐上了黑车，坐在后面相对于前面说要比较安全，但是一定要坐在驾驶位的后侧。为什么呢？因为如果是黑车司机，如果想要对你不利的话，他要转过身去，回身，所以说他影响到正常驾驶。对，而且他也不好控制你，然后腾出一点时间来呢，你能打电话报警或者求救。那队长，之前您教我们女孩子有一些什么自我防卫的一些招式什么，在这儿是可以使用的吗？那个，你看这个车空间比较狭小，这样一些防卫招式呢，在这个空间狭小的地方还是施展不开，而且效果不是很明显，这样更容易激怒歹徒，对你的生命还是造成一种威胁。那我们应该怎么办呢？我的建议是，女孩出行一定要尽量避免坐陌生人的车辆。如果一旦意识到坐到了黑车，一定要注意咱们刚才说的座位，坐在驾驶位的后侧，保持通话，给外界联系，可能的话描述车的颜色、车牌，发现异常及时报警自救。女性夜晚在选择交通工具出行时，只要能避免乘坐黑车，就可以很大程度上避免危险的发生。但在一些城市，由于公共交通不发达，到了晚上正规的出租车很少，女性出行不得已选择黑车。这时预防危险的发生就显得尤为重要。但由于很多女性缺乏乘坐黑车时必要的自我保护意识，导致危险频繁发生。2013年11月1日凌晨3点左右，26岁的女子小刘从朋友家出来，一个人在路口搭车准备回家。等了一阵，却没有一辆出租车经过。就在这时，一辆私家车停在了他的面前。谈好车费后，小刘便上了车。车辆行驶途中，小刘闻到司机身上有酒味，便要求下车。司机借口刚刚离婚，心情不好。小刘看司机面相和善，便没有多想。没想到车辆行驶到一偏僻路段，司机突然停下车，向小刘扑了过来。情急之下，小刘想反抗，无奈力量相差悬殊，最终也没能逃脱。谁都不愿意危险发生在自己的身边，但只有掌握了正确的预防及应对方法，才能防患于未然，降低危险发生的可能。过程中有几条原则，女性一定要谨记。第一，夜晚尽量不要乘坐黑车，非坐不可时要选择多人一起，记下车牌号。上车后通知家人，并时刻注意行车路线。第二，
不要坐在副驾驶位置。当发现行驶方向可疑时，要立刻通过手机定位软件确定车辆位置，并通知家人。只要做到以上几点，我们就能很大程度地降低风险，避免成为黑车司机的作案目标。但在夜晚，针对女性的犯罪方式众多，为了安全出行，女性只做到这些还远远不够。随着人们生活水平的提高，拥有私家车的女性越来越多，而针对她们的犯罪案件正在呈上升趋势。在一些特定场合，例如城市大型购物中心的地下停车场，由于有保安、有监控，很多女性觉得这里很安全，往往会放松警惕。但是很多危险也许就潜伏在这看似安全的地方。2014年9月，石家庄市公安局破获了一起专门在地下停车场内进行抢劫的案例。这是一段在地下停车场的监控视频。晚上8点，这名犯罪嫌疑人在地下停车场里东张西望，寻找实施犯罪的目标。半小时后，在另外一个区域的监控视频里，这名犯罪嫌疑人和其同伙将一名女子捆绑后放进了汽车后备箱里，随后开车离开。而第二天，在石家庄市另外一家地下购物中心的地下停车场里，再次出现了这名犯罪嫌疑人的身影。他先是尾随一个女青年，半个小时后抢劫得手。据受害人讲，他损失了现金4000元、手机，还有其他贵重物品。在地下停车场内，一般光线都比较昏暗，尤其到了晚上，人员稀少，很多女性在这时容易放松警惕，致使歹徒有了可乘之机。一些夜晚单独驾车出行的女性成为他们的主要目标。通过画面我们看到，歹徒会趁一些女性上车的瞬间，拉开车门抢走财物。针对这种抢劫方式，女性只要记住上车后及时落锁，就可以有效地加以预防。但在地下车库内，歹徒的抢劫方式不止这一种，有时即便女性上车后及时落锁，仍有可能面对危险。这时掌握正确的应对方法，才能确保你摆脱险境。那么具体应该怎么做呢？喂，我已经买完东西了，已经到了车库了，再过10分钟就出去。那你不要等我了，好，拜拜。来，你别走，给我下车。下车来。现在你看看，你把我车坏了吧？下车你看看，你把我车坏成什么样？把我车碰着了，等你半天了，快下车你看看。怎么开的车你这是？过来看看。这个，你看我车坏成什么样啊？知道，快点！你出去走！你给我站住！我们看到，女孩的开车习惯很好，上车后第一时间将车门锁上，即便面对陌生男子的大声指责，她也没有立即下车，而是将车窗降下1/4进行查看，确保了自己的安全。这些行为说明女孩还是有一定警惕意识的。不过，面对男子咄咄逼人的态度，女孩犹豫再三，最终还是决定下车进行查看，这就使自己掉入了歹徒设好的陷阱中。一般这时，歹徒的同伙会利用车门开启，女孩注意力被分散的时候抢走车内财物。即便被发现，由于女性反抗能力弱，也可以尽快逃脱。但这时，女孩的一个行为险些将自己置入更加危险的境地。我刚刚在这女孩财物被抢走了以后啊，她还想试图去追这个歹徒，把那个财物取回来、抢回来，这样的行为。你这样行为非常不可取。既然
歹徒得手以后，他想的就是我赶快离开，但是你救了他不算，阻碍了他的离开，他会对你的生命、身体造成伤害，对你的生命造成危险。应该怎么做？这时候应该不要管他，让他走，然后迅速拨打电话110，然后报警求助。在很多的抢劫案例中，歹徒的目的通常只是钱财，而受害者之所以受到严重的伤害，很大程度上是因为眷恋财物、盲目反抗所致。由于作案时的歹徒通常十分紧张，得手后想尽快逃脱，此时如果你和他发生冲突，妨碍到他的离开，情急之下的他很可能掏出凶器对你进行更大的伤害。危机瞬间，舍财保命才是关键，不做无谓的反抗，等歹徒离开后尽快报警，挽回损失。因此，夜晚开车外出的单身女性，如果遇到类似的危险，一定要记住以下几个应对的原则：一、上车之前要注意周围是否有行为可疑的人，上车后要及时落锁。如遇陌生人靠近询问时，降下1/4车窗即可，这样既可以了解情况，也保证了人身安全。二、如遇突发状况，女性在不清楚具体情况时，千万不要下车，可以鸣笛呼叫车库保安，或打电话报警寻求帮助。三、一旦财物被抢，为了生命安全，不要和歹徒过多纠缠，放弃财物及时报警是最重要的。接下来我们看到的这种危险情况，仍然和夜晚女性单独开车有关，只不过这一次歹徒的作案方式更加极端，危险程度也更高。2015年1月8日傍晚，受害者彭女士在地下停车场停好车后，上楼准备乘坐电梯。就在这时，一名陌生男子尾随她来到电梯前。就在受害者准备进入电梯时，男子突然从后勒住了她的脖子。在一番挣扎后，受害者还是被男子劫持走了。过程中，受害者被刀划伤，男子将受害者带到地下车库，发现他的皮包内只有银行卡，于是要求驾驶受害者的车辆前往银行取钱。就在男子驾车准备驶出停车场时，坐在副驾驶位置的受害者打开车门逃脱，并拼命呼救。保安闻讯立即上前查看，男子见状立即弃车逃离。安保人员追击近50米后，将这名涉嫌抢劫的男子控制。这种利用劫持为手段的抢劫方式，歹徒往往会携带凶器，危险度极高。情急之下，如果女性选择盲目进行反抗，极有可能受到进一步的伤害。危急瞬间，沉着冷静、机智应对十分关键。那么，具体应该如何做呢？再说一遍。538-221。你看，我要知道你骗我，我非弄死你不可。老实点啊，找个取款机，去找个取款机，赶快的。
老实点，别东张西望的。东西都给你，放我下车，我求你。别出声，别出声。你好好配合我，我不会弄死你。你好好配合我，不会弄死你，明白吗？给我老实点啊！老实点，不要乱动，也不要有别的想法。给我坐好了啊！我老实点，大伟，看着我，我下车就关门，我去拿钱啊！快老实点。动了啊！不许动比手还招，知道吗？女孩遇到危险了啊！对对对。超纲自称。白菜瓜马路路口发生一起抢劫案件，2名歹徒驾驶一辆黑色轿车向西逃窜，立即前往处置。超纲明白。有警车，快开！快快快快！警车！快跑！回顾案例，我们看到突遇劫持，女孩尽管十分害怕，但还是努力保持冷静，这点十分关键。此时的劫匪通常十分紧张，女性任何过激的行为都有可能影响到劫匪的情绪，从而导致自己的处境更加危险。可见，冷静的心态是应对类似危机时的首要原则。但为了摆脱危险，除了正确的心态，你还需要方法。劫匪最害怕车内的情况被外界发现，这会导致自己的行为败露。此时，女性要揣摩劫匪心理，一方面要安抚歹徒情绪，使他们打消顾虑，同时寻找合适机会向外界求助。看画面中的女孩被劫持过程中一直十分配合，没有出现盲目挣扎逃脱的行为，并且当歹徒索要银行卡密码时，女孩毫无保留。这些行为显然使劫匪对她放松了警惕，这就为自己的逃脱创造了机会。在劫匪停车去银行取钱的过程中，女孩一直在观察周围环境，寻找逃脱的可能。就在劫匪取完钱进门的瞬间，女孩利用门锁打开，及时拉开车门逃离，并立即跑向马路进行拦车呼救，最终成功逃脱险境。可见，面对凶恶的歹徒，注意车外环境，寻找机会向外界求助十分关键。但更为重要的是要冷静机智地进行应对，不要和歹徒发生正面冲突。
只要做到这些，就可以增加自己摆脱危险的几率。从之前4个场景中发生的案例，我们看到，女性深夜出行，时常要面对很多潜在的危险。为此，很多人认为，相比室外，室内家中是最安全的，也因此时常会放松警惕。然而，很多时候，由于女性缺乏必要的安全常识，导致在夜晚，危险常伴随女性从室外来到室内。从公寓内的一段监控视频中，我们看到，嫌疑人躲在电梯对面的紧急通道内，不时到楼道内查看是否有单身女性经过。很快，他等到了作案目标。只见嫌疑人从后上前，勒住受害者的脖子，并把他拉向旁边的电梯间。过程中，由于嫌疑人吸毒，身体比较瘦弱，拉扯中摔倒在地。但此时他的手里持有凶器，女孩没敢做过多的反抗，最终被嫌疑人拉入通道，实施了抢劫。每年到了冬季，都是入室抢劫的高发时段，尤其到了夜晚，人流较少，道路上漆黑而且安静。这时，有些歹徒会守候在一些单身公寓附近，将目标锁定在回家的女性身上，利用她们警惕性差的弱点，一路尾随入室抢劫。那么，针对这种情况，女性应当如何有效地加以预防和应对呢？别动了，说弄死你！听没听见？家里钱在哪儿啊？别动！家里钱？我没有钱。想死是吧？想死是吧？好了，走，走。别动啊！告诉钱在哪？钱在哪？行李箱下面。没拿。还有吗？没有了，你走吧，我没看清你，我不会报警的，我不会报警的，你快点走吧，要不然我男朋友回来你就完了。接着说什么？老实点，别让自己对我老实点。回顾细节，我们看到男子利用女孩开门的瞬间持刀闯入，这是很多歹徒惯用的伎俩，利用的就是女性开门时过于放松的心理弱点，趁机上前挟持。一旦得手，由于害怕行迹被周围住户发现，歹徒会想尽办法第一时间对女性进行控制，不让其大声呼救。这时女性千万要保持镇静，不要盲目挣扎，否则情急之下，歹徒很可能会被迫对你进行伤害。歹徒的目的通常是为钱财，此时为了自身安全，要舍弃钱财，让歹徒尽早离开。
但我们看到，刚才的女孩面对危险，因为眷恋财物，险些给自己造成致命的威胁。好在她最后说出了财物摆放的位置，逃过一劫。此时歹徒已经得手，但他没有力气离开，显然他是担心女孩在他离开后报警，准备进一步对女孩进行伤害。关键时刻，女孩的一句话帮助他最终死里逃生。这个女孩说了几句话非常好。第一个，她说了，我对歹徒说，我没有看见你的相貌，是吧？你赶快离开，因为我家人要回来了，你可以离开，我没有看清你任何东西。这对这个歹徒啊是一种心理暗示，就是说这个女孩对我来说没有威胁，就是说你对我没有威胁，所以说我对你也不会造成任何伤害，明白吗？我现在就是以逃脱为主，明白吗？还是生命是第一位的。对，生命是第一位的。可见，当危险无法避免时，女性要抓住歹徒作案时紧张焦虑的心理弱点，利用言语对其进行误导，这样可以帮助女性增加脱险的几率。针对单身女性的入室抢劫案件时有发生，为了避免此类危险发生在自己身边，女性要掌握几个预防和应对的原则：一、夜晚回家途中要时刻提防身后是否有陌生人尾随；二、开门前要环顾四周是否有可疑男子，小心歹徒趁虚而入。从本期节目的一系列案例中，我们可以发现，为了自身安全，女性夜晚出行时一定要提高安全防范意识。危险来临，沉着冷静，机智应对十分关键。女性在夜跑时要选择光线充足的路段，并最好有人陪同。单独一人时，尽量不要乘坐黑车。如果必须乘坐时，要注意行车路线，时刻和家人保持联系。独自驾车的女性要养成安全出行的习惯，上车前注意周围的陌生人。在屋内遭遇抢劫，要舍财保命，歹徒离开后及时报警，运用法律的力量保护自己，打击犯罪。